大家好，我是黄包蛋。你们有没有在玩游戏或者是什么时候跟你的同学或家人吵架过呢？吵架这种事难免会发生，但是有的人越吵越大声，有的人甚至出手攻击，因此而受伤。这样做不仅会伤害到你们自己，甚至会让你们的关系破灭。如果是你会怎么解决呢？今天我们就要来听听这本故事里的两位小主角和大人们如何化解危机、解决困难。故事开始喽！我会好好说。我叫卡拉，今年4岁，其实已经快5岁喽。前几天，我和马里欧、露西还有丹尼一起在公园玩球。我正要把球投进露西带来的桶子里，马里欧突然说：“把球给我，轮到我了。”我才不要给他呢，明明是轮到我投。马里欧想抢走那颗球，他气得对我大声吼。我也想玩球，而且不喜欢马里欧对我大吼大叫，所以我也对他大吼，比他更大声。结果马里欧更生气了，他找了一把沙子撒在我的脸上。我比他更生气，用力踢了他一脚。马里欧哭了起来，用力推我，让我跌倒在地上。我大哭起来。爸爸和马里欧的妈妈走过来，蹲下来看着我们。爸爸说：“你们两个在吵什么呢？而且两个人都哭了。”马里欧的妈妈说：“来，我们试试看，用讲的来解决问题，不要推人或者踢人，好不好？”于是马里欧和我开始说，我们越说越急，越说越大声，根本听不到对方在说什么。马里欧的妈妈从地上捡起一根树枝，然后说：“等一下，这是发言棒，拿到它的人才可以说话。谁先开始呢？”我举起手，马里欧的妈妈把发言棒交给我，并且对马里欧说：“卡拉说完才轮到你。”我开始解释，马里欧想玩球，对我大吼大叫，把沙子撒在我的脸上，还用力推我，害我跌倒。宝贝，你们说说你的感受，不要只是说马里欧刚刚做了什么。爸爸又说，例如你可以说我觉得生气，因为马里欧做了什么。我想了一下，然后说我觉得很生气，因为马里欧对我大吼，而且把沙子撒在我的脸上，我觉得又伤心又生气。接着轮到马里欧说，我觉得很生气，因为我想要玩球，但是卡拉不给我，所以我才忍不住对他大叫，还撒了沙子。后来卡拉踢我，我更生气，我觉得很难过，我不喜欢他踢我。马里欧的妈妈问我们，你们非常生气的时候，是不是好像肚子里有一颗球滚个不停，而且越滚越快，好像快要跳出来？我觉得肚子里突然有一团热气冒上来，塞满了我的胸口。我说，爸爸说，好孩子，当你们感觉肚子里有颗球在滚动，或是胸口有满满的热气时，记得先好好说话，不要做出伤害对方的事。马里欧和我安静地低头盯着地上。过了一会儿，我们互相看了一眼，笑了出来。我们要继续玩吗？当然啦，但是要由谁来投球呢？我们轮流投，每个人投3次，然后换下一个人。好，我们先告诉露西和丹尼吧。过了几天，我到公园玩，看见马里欧坐在秋千上。我说：“换我荡秋千。”不要，我还想再玩一会儿。听他这么说，我很不高兴，因为我好想荡秋千。于是我拉住牵绳，让马里欧下来。马里欧大叫：“放手！我还在玩！”我感觉有一大团热气从肚子冲到胸口和脸上。我想起爸爸说的话，决定要好好说话。我找不到可以当发言棒的树枝，就从地上捡起一颗小石头。我听见自己愤怒的声音：“马里欧，我很生气，我想荡秋千，但是你不让我玩。”我把石头交给马里欧，然后问他：“你有话要跟我说吗？”马里欧看着我，虽然表情也很生气，但是这次他没有对我撒沙子，也没有推我。他说：“我觉得很生气，我不喜欢你拉住秋千，让我不能玩。有什么办法是我们两个都可以接受的呢？”“有啊，你要等我荡完秋千，这样我们就不会吵架。可是这样只有你玩，我没有玩到。还是我们玩别的游戏呢？但是这样就不能荡秋千了。还是我们轮流玩，你觉得呢？”马里欧和我都同意这个办法。好啦，一个人荡10下，然后换人，好吗？太好了，我们两个一起解决了问题。
听完这个故事后，你有什么感想呢？吵架的时候，不如先冷静下来，仔细想想该怎么做。可以像故事里的妈妈，随手拿起身旁的一个小东西，当做发言棒。别人在发言的时候，可以先仔细听一听对方说了什么，对方的感觉怎么样。当你说的时候，你会怎么说呢？仔细想想看吧。